大家好，我是一条哥，今天又出来钓鱼了。前2天刮台风，那个水很浑，然后没钓到。今天水稍微变清一点了，不过还是黄色的。就说打台风以后好钓鱼啊，今天再过来试一下，希望今天不要打龟啊。OK， 还是话不多说，赶紧开干啊！现在禁渔期已经过了，渔船陆陆续续的都出海了。上鱼了，上鱼了，这个不小。哇塞，我以为挂到了刚才。这个可以啊，这个不小，可以。这个最少有1斤啊，力气好大呀！这个，先补点窝。今天超网没带啊，这个还可以啊。直接从这边挑上来。1斤多，看一下啊，漂亮啊！老人家过来，他那个美团的他不会弄，然后过来找我弄，找到海边来了。美团您速来先订单了，请您尽快。美团您速来先订单了，有2个订单，请您尽快登录美团。老人家找我回去有点事啊，他那个网上有个东西不会弄，然后叫我回去看一下。上午这个因为一个老人家过来找我有点事啊，现在要回去了，就不钓了。还是先给大家看一下上午的渔获，看一下啊，今天上午的收获啊，大概1斤半左右啊。现在有事就先回去，下午继续啊。那上午的视频就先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支持和关注啊，下个视频再见，拜拜。